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己焦利黄丸，这是一个我常常使用的处方。好，这个病人来，我便秘，我心里想你便秘哦，哪那么简单的、啊？我要看看你哪种便秘，对不对？看看你是大柴胡、小柴胡、小承气、大承气，诸如此类，对不对？或者是或者是大黄附子细辛汤。结果病人呢讲，大便不出来，有没有排气？有啊，有排气啊。啊，哪里痛？啊，这样子，就是好，堵在这个地方。哦，这里痛，或者是病人不知道这里痛，有的时候病人不知道这里痛。好，那又有排气，看起来像小承气。痛的部位呢，也在大肠的位置。好，肠间有水气。我平常怎么看这个症状？叫病人躺下来，压肚子，一压咕噜咕噜很多水声，肠子的中间的确很多水。己焦利黄汤，这个病怎么来的？我告诉你怎么来的，好，很好玩。原来这个人就有便秘，便秘呢，就是好大便都堵在这里，好，本来是大承气汤症或者是大柴胡汤症，结果呢受到惊吓，比如说他儿子喜欢吓他妈妈，就他妈妈有便秘，对不对？回家的时候儿子走了门会一叫，这妈妈一吓，这个干燥的大便砰顶到这个地方来。为什么顶到这里会？因为这个地方正好就在肝脏的下方，肝脏下方跟大肠呢有一个血管是连到，结果它正好顶在这个地方。顶到这个地方以后呢，产生一个很特殊的现象，让水跟潮帛呢，分开来，分开，水跟潮帛会分开来，这个水就会渗到大肠的外面来。那要把这个大便清掉，己焦利黄丸是唯一处方。你用大柴胡、大黄附子细辛汤、什么大承气汤、大黄牡丹皮汤，一点什么都没有用，非要己焦利黄汤才能去掉。好，这个病由经发来的。然后呢，我在摸病人的时候，每次摸到这个地方，右侧的天枢，一压下去，哦，好痛哦！病人，我正儿子一摸下去，我可以摸到硬块。大便的硬块，好，你这样子隔着皮肤摸，那伸到肠子里面去，手那么厉害，你又不是神仙，我们隔着皮肤摸，压下去很痛，然后听到肚子里面的肠鸣声很重。这个己焦利黄汤的时候，吃的时候呢，做成丸剂，好，渴者加芒硝半两，口中有津液渴者，就是平常我们不是说光吞，把那丸剂做完吞下去就好了，而是把半钱的芒硝放到水里面先化掉，用芒硝汤来把己焦利黄丸吞下去。因为芒硝要把这个石头，把这个像石头一样硬的大便给它打散掉。芒硝是去石，必须要有芒硝。好，那这个己焦利黄汤呢，用防己、焦木就是蜀椒、葶苈、大黄。你看这个方子家很特殊，你就知道设计这个方子的对药性了不了解，非常了解。这种如果拼凑在一起，就是四味药，短短的四味药，经典之药。焦木呢是辛辣的，味的辛辣的。好，你拿那个蜀椒拿起来吃吃看嘛，辛又辣，辛辣的药入肺跟大肠，入肺好，防己呢能够排水。三焦的水，因为它肠子那个你堵在这个地方以后，水跟潮帛到了这里以后，水会出来，大便就堵到，同样是便秘啊，但是这个水就跑到肠子外面去了，没有办法待在肠子里面，因为这个地方塞到，那这个要靠肠子之间的水，要靠就是在三焦系统里面，我们要用防己把它清出来，焦木呢，因为它能熏香发散，在肺上面，它把肺气呢打开来。好，让它肺气往下降。同时，焦木呢，蜀椒又是驱虫的药，它能够到肠子里面，把里面肠子累积到，因为你便秘很久了里面搞不好有虫啊或什么东西，它能够消炎解毒嘛，能够驱虫，也是用焦木，就是蜀椒。好，那葶苈
好，葶苈子这个药呢，它抵水的力量很强，祛痰的力量很强。为什么它这里要选葶苈子？因为它是苦寒，苦寒。这个大便堵在这里太久了，堵在这里太久了，光是靠大黄芒硝还不够，靠葶苈，因为葶苈可以把水泄出来。好，大肠和肺是表里，所以它会放葶苈。所以这4味药，葶苈子能够把水清出来，大黄能够把食推出来，焦木能够驱虫，能够消炎解毒，因为你堵在里面太久了，防己能够把肠间的水排掉。它是一味不多，一味不少，就是怕大黄推不动那个硬块，加芒硝下去，把它打散掉。好，这个药吃下去以后呢，哇，大便出来好爽，那个病人会回来说，哎，我这辈子从来没大便那么爽过哈。那排出来的时候，那个大便像 potato chips 一样，一片一片的排出来，然后水也排出来，从此肚子就好了。然后很多太太小姐们不喜欢少妇，就是肚子比较大，哎，吃完肚子就平掉了，好，就穿了比基尼去了，好，所以他们也说，哎，那我现在很好的，给我多一点，下次肚子大了再吃，谁给你这种不能给你乱吃的哈，好，然后那个人很天真，病人很天真嘛，啊，这个很好啊，对啊，我就常常替中国人好要这个发扬国威，就是，然后我跟病人说，你看这个药一剂就中，我说中医好不好？中医真好，对不对？我还告诉你一件事，1800年以前就存在这个药了，到现在方子都不用改，还是对症，你就知道你们西医多烂。好，我顺便就打中医的广告。好，我没事，你们以后跟我临床就知道，没事我就会宣扬一下中医。好，这样子，我骂只是我们私底下关了人骂，对老外的时候我都说中医很好。好。那这个一定要做完剂，要做完剂，好，要做完剂。那汤剂呢？到汤剂的时候，你吃下去哈，汤走掉了，汤只荡也嘛，走掉了，就大便还是堵在那边啊，这吸到那里很强啊，好，吸在那边，好，所以说一定要用完剂才能攻得出来。